大家好，我是扫地僧。很多人都不能理解，为什么我辛辛苦苦赚回来的钱要拿一部分去交税啊？而且比如说你以前赚10000美金的时候，你只需要交5%的税，也就是500美金。而当你升职加薪涨到11000薪水的时候呢，你却要交12%的税，也就是1320块的税。明明你的收入涨了10%，你的工作量也跟着涨了50%，但是你税后真正的收入却并没有什么提升。不仅如此啊，当你想要安家乐业去买房的时候呢，你要从储蓄里面拿一部分出来，一次性的交一笔重税。有的地方你去买个东西，你去消费也要交税，扔个垃圾呢也要交税，甚至说你死了，你把遗产留给子孙也要交税。然后你会发现，虽然法律规定如果你不交税就要抓你去坐牢，但是这个世界呢有2种人是没怎么交过税的。一种呢叫做没收入最穷的人，但是他们并不是真正最穷的人啊，因为他们可以拿着政府的援助去生活，然后为了逃税，他们就去做那些只收现金的工作。比如说美国很多工地的工人、摆地摊的、做餐饮的、农民啊，或者是一些自由职业者等等。虽然全世界无数的人都这么做，但其实瞒税和逃税都是犯法的。而另外一种人呢，就是有财商的富人，最明显的就是巴菲特啊、特朗普啊，他们赚了无数个亿美金，但是他们交的税比他们的秘书还要少。那为什么政府会允许这2种人不怎么交税呢？其实是不允许的。对于那些看似没收入最穷的人呢，执法的成本太大了，就算把他们都抓起来也罚不了多少钱的，而且还要提供一个监狱给他们吃喝睡。而对于那些有财商的富人呢，他们不会瞒税的，赚了多少钱呢也会报税，只是说他们有无数种合法避税的方法。所以最惨的，交最多税的是什么人呢？今天这部影片我将会毫无保留的告诉你，80%的人都越来越穷的惊人秘密，以及摆脱变穷的具体方法。如果你不选择自救，那么只会有一个结果，有钱的人更有钱就不说了，而你每个月花钱去帮助的那些你自以为比你穷的人呢，他们不但会比你更富，甚至到最后会统治你。相信我，这部影片绝对值得你去点赞收藏，因为你的财富阶层呢将会发生不可思议的跨越。而这个频道呢是专门培养老板、投资家、有钱人的。如果你不想要错过后续更有用的资讯，你可以考虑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打开小铃铛。很多人觉得赚钱好像变难了，然后身边的朋友呢也跟自己一样，手上并没有什么钱，所以就很悲观啊，觉得现在的房价应该要崩溃啊，股市应该要崩盘啊，因为大家都没有钱了啊，那谁还会去买呢？真的是这样吗？你看到的画面就等同于真相了吗？你会发现，明明全世界的政府都在不断的印钱，给全国的老百姓去花啊。按道理来说，每个人都可以分到个几千上万美金，但是别说1000美金了，好像连1分美金你都没有拿到，对吧？那被谁吞了呢？这个政府发钱并不是你想的那样的，站在这个马路上一个个的发，然后你排队去领。因为如果每个人财富都平均增加了，就代表了钱一瞬间就变得不值钱了。就好像之前讲的津巴布韦币一样，要花几十万亿才能买一个面包，这个叫做恶性的通胀，经济呢就真的会崩溃的。所以印出来的这些钱就会找到银行帮忙处理掉，让他们找客户来把这笔钱借走，银行在中间呢就能赚利息差。而把这些钱借走的人呢，就可以用很低的利息来赚钱。比如说现在你借个1个亿，然后你拿去买个地、建个房，然后呢再卖2个亿，你赚了1个亿之后呢，就还给银行几百万的利息，对吧？不仅这样，如果你肯去开发房地产，对整个社会呢都是有利的。所以政府呢还会搞一些政策去扶持你这一个项目，比如说在你的楼盘附近盖个学校、铁路，还有医院等等之类的。那么请问这样的买卖你愿不愿意做呢？所以无数的人呢都会跑去银行想要借这笔钱，但银行理不理你啊？今天你这个张三想要借个100万，明天那个李四想要借个10万。如果有100万个张三李四这样的人呢，银行什么时候才能把印出来的这笔钱都借完啊？
工作量很大就不说了，如果这100万个账上理事还不上钱的话，那怎么办呢？所以银行呢只会把钱借给20%左右的有钱人，还有政府，然后政府呢拿着这个钱去搞基建，企业呢就拿着这个钱去做生意，这样一来呢就会提升大量的工作机会。那么当老板的钱赚多了之后呢，普通人是不是自然也能够分一杯羹啊？薪资是不是就可以提升啊？所以这笔钱不是不给你，而是从上而下的慢慢的流进你的口袋，最后劫富济贫，还富于民。有钱人赚了大钱之后呢，就要收他重税，然后把税收的钱再用在人民的身上，达至社会的公益，是不是很美好很梦幻？然后就出现开头说的社会的公益呢由你来负责，你来替最富和最穷的人交税。而印出来的钞票呢，它会首先流进去股票、比特币还有房地产等等的资本市场，还有企业家的口袋里面。然后呢，你发现没有然后了。所以好消息是2024年我花了3个月的时间，把我去年3个月在资本市场赚到70%的利润方法都总结在一个价值$1000的股票投资班里面。但是只要你订阅点赞，这个投资班呢，我1分钱都不要，直接送给你。而且我还会额外赠送我游艇会的会籍，一个绝密的私人群组，还有价值超过$1000的惊喜，也会一同免费的送给你。由于之前报名的人数太多了，所以平台已经向我收取$4500的罚款，我也额外再开放了多300个名额。那么如果你不想要错过的话，一定要在影片描述上的第一条链接赶快去报名，因为错过了就下架了。所以真的是大家都没有钱吗？其实只是你自己没钱而已。你去搜一下你所在地区这几年印了多少钱，有多少的钱被借走了。只是说现在美联储升息，20%的有钱人把钱存在银行赚利息，不把钱放出来而已。也就是说，是这20%的人决定了印出来的钞票怎么去用。那么要如何成为这20%的有钱人呢？其实很多人连这个问题都不敢问的，他们的潜意识就会觉得问这种问题很羞耻，觉得自己怎么可能啊，然后就直接否定了这个问题。所以这个问题的答案其实很简单的，就是永远跟着80%的人反过来，然后你就是20%的人了。而第一步呢，就是避免自己成为80%的人。什么意思呢？我有一个上市公司的老板兄弟，我刚认识他的时候呢，是我大学准备要创业，当时他也就是一个小老板，但是他给我上的第一堂课就直接震撼我了。他让我去注册一家有限公司，然后把所有赚到的钱，把所有要花的钱都算公司的，而不是算我们自己的。为什么呢？很简单，他告诉我，今天你赚了$10万，然后你想要买一辆$10万的车，其实你是买不起的，因为你这$10万可能有20%要拿去交个人税，所以你真正到手的只有8万。也就是说，用个人名义交税是先扣掉20%的税，剩下的8万我们才可以拿去买车消费。那么今天如果你注册了一家有限公司，你用这家公司的名义赚了$10万，那么因为公司要尽的社会责任比单独一个人大嘛，所以呢公司交的税也会比个人税多，所以按照理论呢，你公司是要交20%的企业税的。10万交个2万5的话，这时候就只剩下7万5了。这看起来不划算，对吧？但是公司交税是这样的，它是先支出后交税的。也就是说，今天你公司赚了10万，然后你直接拿这10万去买10万的车，然后呢就只剩下0块，1毛都不剩了。那0块去交25%的税，也就是0，所以你直接就省掉了这2万5的税，你1毛税都不用去交的。这2万5呢，已经是一台保时捷 Macan 和凯宴的区别了。但是要注意啊，这辆车是属于公司的，不是属于你的。那么请问你是公司的老板，你能不能用呢？当然可以用啊，你要开这辆车去见客户嘛。所以当这辆车的使用权在你手上的时候，其实拥有权是不是你的有什么区别吗？能听懂吗？再来，你后面又赚了$1万，这时候呢，你个人本来是要交$2000的税的，剩下的钱呢，你才可以拿去给这辆车加油，然后租个停车场啊，或者改装和保养一下。但是今天你用公司的名义去做这件事情，甚至说你去请一个司机，直接把这$1万用完，
当你公司只剩下0块的时候，然后你要交的税也是0块，也就是说你日常生活的开销，你吃个饭、买套西装、看套电影，其实都可以当作是公司的成本去抵税的。所以很多人就把公司当作是一个储水池，花钱就从里面去花，自己呢1分钱的薪水都不发给自己，因为薪水是要交税的。但是比较聪明的人就发现了一个盲点，如果把公司赚的钱都花完了，那确实是不用交税。那如果花不完呢，就要交比个人税更多的税了吗？首先不会花不完的。特朗普呢，他之前剪个头发就花了7万多美金。但如果你真的花不完的话，你就会发现很多的老板都喜欢买名画、买奢侈品、买劳力士。为什么呢？比如说一家公司买了一幅名画，花了50万美金，那么由于画这种东西呢是会折旧的，是会贬值的，这折旧呢也是你公司的成本啊。那么你找个专家去鉴定一下，原来这幅画每年会贬值个10万，那么你公司5年就可以抵50万的税。等到这幅画的账面价值是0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用个人的名义把这幅画买走，公司的账号呢就会多了1块钱的利润，而这幅名画呢就会成为你个人的财产。那当然有些地方是不允许这样做的，那换个思路嘛，刚才你买的那台车5年之后从10万贬值到1000，然后你卖给自己，是不是也是一样的？那这些呢是我朋友给我的建议，先声明一下，这部影片并没有任何税务的建议啊，但是我现在的建议呢却可能改变你的命运。当年我读完了《富爸爸穷爸爸》这本书呢，我才意识到这世界赚钱有3个级别。你可以留言让我知道你现在处于什么境界啊？最底层的就是大多数人在做的，叫做挣钱。这个挣字呢是一个手加一个真，简单来说就是用你的手去跟人家竞争，然后把钱弄回来嘛。比如说今天你当个清洁工，当个文员，当个健身教练，甚至说你当个普通的律师和医生等等，那么其实本质上都是一样的，都是靠你自己，靠你这个人去把这个钱弄回来的。如果说你这个人出了什么问题了，你生病了，发生意外了，导致了你不能工作，你就会手停口停，然后就没有收入了。那么第2个级别呢才叫做赚钱。赚钱的赚字呢是用贝壳的贝，贝壳在古代就是货币，简单来说就是用钱去生出更多的钱。我并不需要到医院上班，我花钱请了医生就能够替我工作，对吧？我不需要扫地，我花钱请了清洁工就可以代替我去帮别人扫地，对吧？我只需要兼职去看看就可以了，这个叫做赚钱。可口可乐的 CEO 很厉害吧？他的年薪呢是5000万美金，然后交了税就没了一半了。但是你知道巴菲特投资了可口可乐，不劳而获的年赚了5个多亿美金，这个呢叫做被动收入。他不需要管理公司，不需要想营销的策略，不需要思考产品的定位，他只需要在一个最佳的时机买入，并且做好风险管理，然后就直接财富自由了。你有没有见过一个卖菜的、扫地的阿姨拥有几套房子呢？再看看这个新闻啊，你现在还觉得他们是靠卖菜扫地的来赚钱吗？可能你读的书比他们还要多，但是你赚到的钱省吃俭喝下来，不要说一套好一点的房子了，连一个厕所都可能买不起。灵魂拷问，这样你甘心吗？我告诉你，真正让阿姨们财富自由的，不是他们用来消磨时间的那些扫地啊、卖菜的工作，而是他们把握时机投资的股票。如果今天你依然每天都很忙，但却又入不敷出的话，如果你依然早出晚归，去一次旅游，买一套房子对你来说都是很奢侈的话，那么请你停止在错误的方向一直努力，因为一错再错比原地踏步更惨了。那么我想要问你，如果有机会能让你走出这样的人生困境，你是否已经准备好呢？我有一个2024年新上架的股票投资班，就是刚才说的，我将会在里面告诉你如何不去抄底和盯盘的情况下，捕捉到大牛市，避开股灾，并且获得源源不绝的被动收入，然后让你知道如何在没有任何基本投资的情况下去选对一只暴涨的股票，而最重要的是让你懂得如何获利最多，亏损最少。因为其实股票赚钱是一件风险很低的事情。那么这一套价值1000美金的课程呢，今天不赚钱的免费送你了。
把握最后的机会，在影片描述上的第一条链接走进我的股票投资班。那么你达到了赚钱这个境界呢？其实你赚的就是被动收入，但是还有一个更高的级别，叫做印钱。刚才说了，一个国家呢想要刺激经济，他们印出来的钱不是流去企业，就是流去资本市场，而不是直接流进这个消费的市场的，因为会导致恶性的通胀，然后经济就会崩盘。那么我们普通老百姓呢，不可以自己印钱的，但是国家却可以的。也就是说，只要我们可以把国家印出来的钱流进我们自己的口袋，那这个钱呢就是我们的了。所以就两种方法，第一种透过资本市场去印钱。我最近呢在找到那个上市公司的兄弟，原因呢我是希望更上一层楼，我想要把公司做上市。我之前一直专注生意和投资，所以我就很单纯的以为公司上市就是从卖产品到卖股票。因为我发现啊，在股市里面包升的股票呢，现在往往都是那些公司亏钱的概念股，所以我觉得卖股票很赚钱。但其实他告诉我，他的股票并没有卖过，为什么呢？首先，上市公司的老板卖股票是巨量的卖，要交巨量的税就不说了，而且还要找到有人巨量的接盘，所以不是卖给散户的，是以市价再低一点卖给大户的。而且当一家公司的老板要卖股票，那散户怎么看呢？觉得你的公司不行了，你要割韭菜了之类的，然后呢就会导致股价恐慌性的抛售。你不用真的卖的，只要你这个消息流出去，你基本都卖不到的。那怎么办呢？就算你是特斯拉的大老板，但这些股票你卖不到，不能把股票变成现金，你依然还是个穷人啊。他告诉我，其实很简单哦，把股票抵押给券商或者是银行就好了。比如说啊，这些股票价值1个亿，然后你以7折抵押给这个机构，他就会借你7000万，那你就可以把股票的钱呢变到你个人的手上，而股票呢依然还是在你的名下，投票的权利呢还是你去行使的。然后呢，你就可以拿着这7000万去花，同时呢，你可以去做一些投资，把投资赚到的钱呢，每年还一部分给借你钱的机构作为利息，然后就好了。那这笔借款有风险吗？万一这个股价跌了呢？这个就是为什么值1个亿的股票只能借到7000万的原因。因为当价值1个亿的股票可能跌到8000万的时候呢，这个借钱给你的机构呢，就有权利对你的股票进行处置。他有权利把你的股票都以7000万卖掉，然后拿回他们的本金。如果只能卖到个6000万，你就要补给他们1000万。也就是说，最坏的情况，你也就是相当于把股票以6折或者7折卖掉。1个亿呢，你还有个6、7千万。而且你会发现，其实当你欠了比如说银行这么多钱的时候呢，他们会特别关心你的，因为他不想你公司破产或者倒闭，这些都有可能让他们把这个钱收不回来的。很简单啊，你这家公司是有限责任公司，你公司欠银行的钱呢，只能找你公司去清算。如果你公司还不上钱，并不需要你这个人去还的。如果银行需要你这个人替你公司做担保，那么很多人的做法就是把自己的钱都给了老婆，所有的财产呢都变成老婆和孩子的，自己一分钱都没有。到最后如果真的还不上钱，但你依然可以住你前妻买的别墅，你前妻买的法拉利，因为法律是不禁止前妻继续的包养你的。那么你说银行紧不紧张？所以他们会特别的关心你的健康，你的公司，你的一切。所以如果你的公司真的不行了，你需要钱去周转，那么你再问他们借钱呢，他们也是很愿意借给你的。很简单呢，你破产了，他借给你的钱就变成坏账。但是如果你不破产，那就不是坏账了。那么只要你不是在那个银行老大的任期破产，那就不算是他的坏账，那这事情呢就可以过去了。而且万一你东山再起，他还可以做成一单更大的生意。特朗普呢当年就试过很多次的破产，他都是这样跟银行说的。当然也是要有一些抵押，该走的合法流程呢还是要走，只是说这个抵押物呢可以是一幅名画，至于价值是1个亿还是10个亿呢就不知道了。然后你会发现很多的地方呢，如果你有贷款，那么这贷款是可以抵税的，代表你借的钱越多，你交的税就越少。所以当我们富人需要钱的时候呢，我们不是靠卖产品或者服务，然后把赚到的钱拿去花的，而是直接跟银行借钱，然后拿去花的。我听完之后就很有共鸣。
因为这个就是我喜欢投资房地产的原因。我一个普通人居然可以欠了不同银行8位数美金以上，但我却是很多银行的 VIP， 逢年过节呢都有礼物给我。我到银行办业务走的是不需要排队的 VIP 房间，我一张信用卡的额度呢也足够让我付一套房子的首付。他们把钱借给我，并不是因为我的公司做得很好，而是因为我借钱的原因是去买房。说白了，在银行这些资本家看来，买房才是最稳的投资，因为他们坏账的概率很低，所以才会愿意借钱给我们的。也就是说，利用房贷的杠杆去买房，是普通人唯二有机会参与印钱的赚钱方法。我在其他的影片有很详细的说，现在就不重复了。而普通人唯一可以参与印钱的方法，其实《富爸爸穷爸爸》的作者已经告诉你了，就是成立一家公司，然后收钱。你上网查一下，富爸爸一共出了多少本书呢？30多本。那请问印这个书的纸，它的成本是多少钱呢？其实如果这些书当废纸来卖，可能也只能卖个几块美金，但如果你到书店去买呢，却可能要1-2千块美金。请问这里面的利润是多少倍呢？富爸爸穷爸爸的第一堂课叫做不要为钱而工作。大部分人的理解呢，就是不要成为金钱的奴隶嘛。其实就品不出那个味道，因为更深一个层次，就是因为钱是人类印出来的，而且每年除了印钞机是24小时无间断的去印，也就是说这个钱呢只会一直的贬值。所以今天你把这个钱赚回来，其实也没个什么用。我们要的是一台印钞机。为什么那么多的华人喜欢到好莱坞拍电影？因为只要那部电影一播出，每年就会自动收到版权费，这个人什么都可以不用做就可以退休了。为什么金庸的子孙后代可以有源源不绝的被动收入？为什么可口可乐可以长盛不衰？就是因为他们的版权和配方都一直给他们印钱。就算今天大家都用美元，然后有一天改朝换代了，大家都不用美元了，而是用比特币的时候呢，那么这个版权配方也还是会继续的替他们印钱，只不过把这个货币从美元变成比特币罢了。这个呢就叫做合法的印钱机器。而对于普通人来说呢，我没有什么技能才华，甚至长得不帅，那么要怎么打造这个合法的印钞机器呢？有无数几岁的小孩只是把自己玩玩具打游戏的过程拍成影片，然后直接就变成了亿万富翁了。为什么？我告诉你， YouTube 上有25亿人，你发布了一条免费的影片，哪怕只有1万人关注你，每人用100块买你的产品或者是服务，你就会瞬间获得100万。而且这门生意呢，你一个人就可以做，你不需要去中国、美国、泰国，但是你也可以赚到人民币、美元还有泰铢，这个就是所谓的轻资产。因为你懂得利用互联网这个工具，让它7天24小时的替你打工。你可能会觉得我没有什么研发产品的能力，那我卖什么呢？3个字：影响力。当你可以影响1万人的时候呢，你就相当于掐着所有商人的脖子，因为他们都希望通过你帮他们宣传，也希望你帮他们带货。我们有一套已经被市场验证，连赚7位数美金的 SDS 系统，可以让你搭建起你的 YouTube 被动收入。这个呢可能会颠覆某些人对赚钱的理解，因为这套系统不但可以教会你获得流量那么简单，最重要的是让你知道如何让无数的商家还有潜在的客户排着队去等你，求着你把产品卖给他，并且他们接受更贵的价格，就好像大家都在等排队买 iPhone 一样。那么如果你想要学习我这一套 SDS 全新的系统的话，你可以在影片描述栏上的第2条链接去报名我的培训营，也一样，这300美金的报名费，只要你有订阅和点赞，完全不会收你1分钱的费用。好了，有什么问题呢？可以给我留言。只要你们在我今天说的内容里面找到1-2句话是有用的，能够帮助自己的人生过得好一些，我就心满意足了。那么我每周四8点30分都会继续分享关于成为富人、企业家、投资家、达到财富自由的免费信息。如果你不想要错过的话，我还是呼吁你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打开小铃铛。如果你喜欢这种正能量，也可以点赞为我撑腰，并且把影片的正能量分享出去。你以为这个是在渡人，其实只是在渡你自己。好了，我们下个礼拜不见不散，拜。